大家好，今天想教大家如何去弄环绕音效。首先你们要先去下载这个工具，叫做奥德西蒂。下载完之后，把你要改的歌放进去。然后按这个播放工具的按钮，把你要改变的位置点一下。点完之后，把它分为左右声道。然后就像我这样一边调高一边调低。我们现在试听一下。就是这样，完成之后就按会出音效。这样就完成了。如果喜欢我的教学，记得订阅和分享哦。我们下次再见。